你有没有想过，月季其实藏在洗衣服这种日常小事里面呢？每次洗衣服都在区分内衣、外衣、浅色、深色，还有娇贵面料和日常织物之间反复纠结。我们呵护了衣物，却消耗了自己。这份疲惫几乎耗尽了所有关于精致生活的想象。但在海尔智慧科技的政策第一现场，这台卡萨帝双子洗衣机给了我答案。它用一机双桶的颠覆设计告诉我，月季无需妥协，洗衣不是繁琐的家务，而是一场同时解放时间、健康与精致感的自我款待。首先打动我就是这外观和容量机身采用汉马肌理和 3D 浮雕金属工艺，不仅有质感，而且抗磨耐刮、抗冲击，整体典雅又知性。再看看容量，上桶容量4公斤，下桶洗烘一体，13公斤洗加19公斤烘，连门都做到了推弹式，轻轻一按就开。这种小细节，卡萨帝是真的很懂双子洗衣机搭载了海尔的王牌洗涤技术活水精华洗，达到1.28的超高洗净比。但是光洗干净算什么？卡萨帝想的是怎么养衣服。普通洗衣是靠摔打，而它的养护湿洗用的是专研算法，模拟莫比乌斯轨迹，让衣物在里面温柔翻转。再加上特制的湿洗剂，能在纤维上形成保护膜，从根源减少磨损。口说无凭我们在展台做了一个小测试。左边是加入专研湿洗剂的水，而右边则是普通洗涤液。将羽毛放入后，可以明显看到养护湿洗下的羽毛根根分明，轻盈如风，每一根都很蓬松飘逸。而普通洗衣液这边，羽毛是一大簇的粘连在一起，而且它还有专属定制的7类湿洗程序，还获得了羊毛洗护绿标认证。平时洗一些我们心爱的羊毛真丝这种高端面料，再也不怕洗坏了，也不需要专门送洗。除此之外，双子系列还搭载了超声波雾化空气洗，简单来说就是能除菌、去味、除皱，让衣物更蓬松。特别是真丝、羊毛这些娇贵面料，肯定不能洗一次就血条减半吧。我们在现场拿了一条真丝方巾，狠狠地揉捏它，让它皱成咸菜干，然后丢进我们的双子洗衣机。洗涤完成后，真丝依旧柔软，褶皱全无。除了这些基本的洗涤，还有 UVC 紫外除菌和95摄氏度高温烫洗，除菌力和呼吸能力拉满。当然，如此全面的护理功能，如果伴随巨大的噪音和震动，体验也会大打折扣。这就不得不提到双子系列的核心避震技术——双子星致平衡科技。关于这点，其实我也挺好奇的。和市面上其他平衡减震技术相比双子星致平衡科技有什么特别的呢？现场工程师也直接为我们解答了。双子星致平衡系统是获得了专利，那主要由哪几部分组成呢？有3部分。第一部分是这个双子星致平衡还有第2部分是钢骨一体的结构，第3部分是双子星的大脑，也就是这一部分这一部分的设计呢，给我们用户带来什么好处呢？第一就是稳，你看我们现在我刚才运行了这个下桶是1400转的转速稳，这激光笔对应这个打法基本纹丝不动。您看看，可以感受一下，看基本纹丝不动，转速上来了，就在这个区域没有动。同时呢，这是稳，它不移位不移位。同时呢，这还有什么呢？就是噪音低。我们现在卡萨帝的这个震幅小于0.3，我们现在你看0.26。